歌名的，但不见得抽得到。哦，那五题里面我们四题嘛，是，万一没有抽到歌的话，那就是我的福气。哦，因为你歌懂。但是不能说这是一首歌名。对对对。好，来，晨晨队先过。抢分，我们抢分，抢分。好，好不好？我知道。我们就来看看到底今天我们下马威超强组合，你不下？ 我先下，他们马飞。打吗？废话，不要，不知道，好不好？还可以，不错，视而不见。哎，哎，每个都像一个定义的。今天一直废话，不知道还可以。好，来，废话不知道，戴眼罩。哦，不用戴眼罩，戴眼罩，戴眼罩，加油啊！ 希望抽到就是歌名，好不好？千万不要，哎呦，他就中，是吗？必抽抽到歌名，好准的，太厉害了，很强很强，太厉害了。那我要知道是谁。对不对？很厉害呀，这是谁啊？这是谁啊？很简单，你长一讲，他就大概就知道了，谁唱的？很简单，真的很简单，你哪个的歌星会这样讲？他说在告诉你哦，如果他是三杯鸡，不能讲三个字，知道吗？知道，太简单了，对，就是蛮简单的，中也高，铁高，简单，跟中，准备，来，联想 tempo， 不能讲到里面的字哦 ，ready go。请你听我这样说。萧亚轩五个字，是怪哥。MV 里的绑辫子。 第一首在广告上面的，好，真的是歌啊，没有这样讲，没有人这样讲，没有人讲说是歌，好不好？很清楚了，来第一个讲什么？五个字，萧亚轩，五个字，五个字，再来，是快歌，第三个 ，MV 里面是绑辫子的 ，MV 里面是绑辫子，他是不是看MV啊？难了，第一首在广告上面。 第一首在广告上，哇塞！我都知道，我知道快歌，我知道那一首歌，我有一点画面，我深深的广告，哎呦，我救不晓得歌名，哎呀，太好了啊！哎，那就直接喷了，对，我就是歌名，我记不起来了，叮当啷当啷当啷的啷，嘿，当个啷个哩个哩个哩个啷，好险，哇塞！ 我做健康节目的叫蔡歌名啊，你该问你做健康节目什么关系啊？对对对，啊，什么恋爱？五、三、二、恋爱 ING， 哇，哎呦，谁讲？哇塞，你这么突然，阿健，我跟你讲哦，今天你可以到12点才可以离开华视，答案是 ING 恋爱。 恋爱机啊，恋爱机啊，恋爱机啊，是吗？恋爱，恋爱 ，ing 嘛，就是正在恋爱的事嘛 ，ing 就是 in， 应该是这个意思，是不是？应该是这个意思。恋爱 ing， 喷你！恋爱 ing， 哎，这是五月天啊！我根本不知道，对啊，哪个都知道。诸葛亮，萧亚轩很喜欢诸葛亮。 萧亚轩很喜欢歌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对，他不知道，他不知道，我在唱什么，你在跳什么，他知道，他知道，他的主打歌，哎，不是不能讲歌词，对啊，喷啊，算了，快点，叫什么？是快的节奏，快歌，来来来，这首歌叫什么？ 爱的主打歌是快歌哦，有歌，还有谁？还有LB，哦，终于终于，哇，讲到，你怎么放这种？第一首是在广告上面的，真的，我不知道自己有讲，很难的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太难了，这个歌很难，这一首太容易讲到，身体会啊，太讲了，哎哎，还演。 那么轻还痛，还在颤抖，在那边震了，你还在那边抖，他们骗，万位子，来的。
方位置不能唱明亮。来，那个乃真休息，那个洪道明进来。那么简单？哇，下游戏第一个，第二个，好简单的呀，三个，那这边乃真有运气的，那么简单的冲了一个。刚刚那个如果是下游戏也会答对。对，我当然答对了，只要不是我说对了，我也会。这个这一题要是在，我先看题目，歌没有了，抽一个，没有歌，第三张，没歌了啦，没歌。Number three， 那么刚刚那波哥，波哥啊，有一些东西都好难说，几个是要讲哈，然后方向说，方向说清楚，锁方向哈，这个很少见的，好，要锁方向，好，一个白，哇，这题啊，我跟你讲，基本上，大概我看只有用飞机的速度，好，好不好？来，要准备哦，很快哦，很快哦，没有时间内想太多，好不好？来准备，放点水嘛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好简单。来，准备，连场 table ready， 要快点，要快点 ，go。请你跟我做牙刷，红十字会停在路边的。下一个就会送牙膏跟牙刷，受伤的人需要的。还会送面包饼干。上个是停路边的，直接打了。捐血车。对不对？太简单了，太简单了。再讲一遍来，第一个，红十字会停在路边的，会送牙膏跟牙刷，真的会送牙膏牙刷。对啊，你去的时候他会送牙膏、牙刷，还有饼干跟牛奶。饼干、牛奶比较多嘛，牙膏、牙刷。他会送很多，有的会送牙膏、牙刷，我们有时候会送袜子，我有。对对对，有没有送电视啊？有送电视，我一定去捐。还收过计时器耶。对啊，你知道他们要送存款的，真的，他们送股票，送股票，我送卡位好不好？哦，那你捐太多了，捐还不便宜嘞。哎，他说什么？怎么打？你说什么？还没结束？没有打什么？啊，没讲啊？捐血车？你以为对吗？他说车啊，他说车啊，对。他说三个字的捐血车还有别的？对啊，捐血啊。哦接下来大概只有你不知道，连阿松都知道。他是没有想到，他真的没有想到，真的没有想到。来，攻守交换。哦，这个是吉普赛人是吧？吉普赛像哦，吉普赛女郎，吉普赛公，吉普赛。你也要休息一题就对了。哎，哇塞，你这样干，我们也要这样干啊，要不然难看啊，要不到时候赢了就说哇，你都下去了，对不对？好竞争哦！这要抽到捐血车了。我们可不可以抽一个化粪池有没有？化粪池。哎，我们也不发一些好。把大便变成碎屑。阿松，你是担心？阿松玩过吧？有啊，上次来玩过。很好玩，这边很好玩。这个的。对。这单元真的很。我们 NONO 的一个抵两个。哇，爱的主打歌，对不对？好容易哦。NO 哥靠你了，浅显易懂啊。我们一个牌，一个捡两个。一个点。哎呦，哇！完蛋了，送分了。好简单啊！说到里面的事情是痛点啊，好不好？说到痛点就是很简单。来 ，Turbo， 可以吧？高铁挂 Turbo。等一下吧。啊！来嘞！联想 Turbo， Ready Go！ 请你听我这样说。过年会开上去的路，北狗巴士走的路，两个是高速公路。对，高速公路另外一个名称。Elby 的智慧真是令人叹为观止。两个字。好，女生在路边大哭。好，她是种情绪的错乱。歇斯底里。哎，好。怎么感觉好像很多啊？两个崩溃、暴走、失控。好。哦，相当好。一脸传耳 A B C， 遇到这样荒唐的队友，哪个宁愿选择自我了断 ？Two words， two words， 什么意思？两个字。哦，好。In your body， 我爸爸。你爸爸怎么了 ？In your body 是你爸爸。我们喷。
才冲冲冲组长征答来喽！记下每一集四个数字的天才密码，就让天才冲冲脸书粉丝团留下答案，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哦！天才冲冲冲！高铁挂车不？等一下吧！啊！来一杯！别想 tempo， ready go， 请你听我这样说。过年会开上去的路，北狗巴士走的路，两个是高速公路。对，高速公路另外一个名称。高速公路另外一个名称。OK 了。来，我帮你回顾一次，好不好？好。很快的，第一个刚说什么？好好讲哦。过年会开上去的路。过年会开上去。第二个说的是飞狗巴士走的路。飞狗巴士不是都是路吗？飞狗，有可能是是飞狗，有可能是灰狗吧。飞狗都可以，都可以，没关系。第三个说的是两个字，高速公路。两个字，高速公路。高速公路另外一个名称，高速公路另外一个名称。三十秒计时，开始。高速公路另外名称两个字，不是路名，是公路，不能讲路。还有什么东西啊？马路，路也有路啊。不是路的话，不是路的话，有可能是狼啊，是狗啊。哎，你哇，你这样想的好明确哦，真的，对不对？不是路，是路还有什么？为什么在拉？难道是马？哎，马。飞狗吗？子路马。高铁。啊？哎，高铁。那你是我的吗？他现在寂静会死，不要影响他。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高铁。哎，不能做表情。不是，你觉得这还要做表情吗？是啊，哎，再把你哥管好。我回来，哥回来。好，我再再再来讲，来讲，回来，来讲，来讲。我什么都没讲。假奶。我什么都没讲。哥没关系。对，不要让，不要给，不要给你的队友压力，给他空间嘛。我紧张啦。我们不要露馅了啊。好，开始。高铁还是火车啊？高铁。我只给你一个提示，就是呢，高速公路的另外一种说法，另外一种说法，就这样就好了。公路不行讲路啊，你会不会开车？所以我想他不会，对啊，会开车，他会开车，好，谁会开车？当然是，我给你三分钟了，对不对？不知道，他不知道了，赶快蹲，赶快蹲，再给他个。你给他八个提示，不要给他看，不要给他看啦。有办法，有办法。高速公路分几号？我们讲，我们有讲一号高速公路。国道吗？哦，怎么是国道呢？来来来，那是什么？哇啊！怎么？拜托，来来收起来。好了，好，我想知道答案。来，请问位置。怎么拍？怎么拍？在那边干嘛？下班了，下班了。你那边哪？在那边。给他猜，给他猜一题，给他猜一题啦。来来，你第一个。赖威儒已经半年没来，他是不是会在半年又再没来？给他小一点。威儒，威儒，天哪，怎么会有这种？好好冲啊！你应该会太难了，看红到一个不行。怎么会？有没有觉得很错愕？摊位还不错。你刚才是不是给自己压力太大了？对，我有讲一号、三号，他就知道。他坐上去空掉了，对不对？对啦，国道一号。九没来，有会有提到国道啊。新通新的来了，新的来了。注意到这边，好好，已经抽好了的。啊，哇，哦，好难哦。我上面，演太多了。你真的不能演戏，太多了，太多了。对，不是你演的很烂，那再说。好难哦。好。一样挂科挂 turbo 哈，走。啊！哇！联想 turbo， 阿瑞尼 go， 请你听我这样说。夏天一定用到三个字喷在腋下。对对对，就是在腋下擦的。我们的毛细孔流出来的东西，让它不要再流。太厉害了，很清楚了，很厉害。谁讲答案？好简单，前面两三个就差不多。捐血车，止汗剂啊！笑死！你再讲一遍，止汗剂啊。还寻情剂耶，止汗剂啊，就是奶哥说的啊，不要再让它流，因为汗
会，对啊，毛细孔会流汗啊，就不要让它流出来啊。对啊，喷在腋下，三个字好，没关系，我们把它重复一下。嗯，红狮子会停在路边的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对，红狮子会停在路边嘛？对对，会送面包嘛，还有牙刷、牙膏嘛？对呀、啊，然后那个一包打开，里面刚好有一瓶止汗剂嘛。你笑我吗？现在你怎么变这么……哦，这样我懂了。怎么等抱一抱就跑出来了？猫哥，嬉皮笑脸，你这个还要拖时间吗？你很无聊哎。因为队员讲的很好，骑车形容的都不用再聊了，对不对？错，事实上是什么？耶！哎呀，一个二比一的啦，应该二比一的，两边攻守交换，攻守交换，哎，怎么在？因为他在等高铁啊，我刚刚抄得很好，他等高铁啊。来，还下脚抽签，这个没有歌了啊，你们歌被抽掉。对对。哎，哎呦，这什么？这怎么讲？这怎么讲？OK 啦 OK， 他不会，他有一个会。这个怎么讲？我平常讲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来形容这个。嗯，那我抽太难了。我演的好不好？还不错啊。还不错。没有变聪明，来喽！什么默契啊？退！不能坚持，再次警告大家哈，来准备连长 table， ready go， 请你听我这样说，两个字。好，女生在路边大哭。好，她是种情绪的错乱，歇斯底里。哎，好，过了，过了，很好。那没有坚持，嗯，很精简。对，相当好，挡好，挡好，挡好。OK OK， 有到位。我想这一题基本上就是猜的啦，能猜的，对不对？国道都不知道，我们就讲啊。你看看第一个就是两个字，多重要啊，是不是？好，好，不要讲话。来第二个，女生在路边大哭，每天在路边大哭。女生在路边大哭，不是每天。好，第三个，她是有情绪的错乱，情绪的错乱。第四个是歇斯底里。错乱，歇斯底里，大哭，是崩溃吗？崩溃吗？吗？这是一个。我们讲是两个字，不是三个字。崩溃吗？是三个字。崩溃，女生在怎么感觉好像很多啊？崩溃、暴走、失控。好，还有多少秒？多少秒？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。五、四、三，你是在路边大哭，在路边大哭，然后陈哥说这是情绪的错乱，错乱，情绪的歇斯底里，歇斯底里，两个字，疯狂，错乱，大哭，崩溃，大哭，也是很失控。如果是失控的话，夏河西就会说，就是我自己啊。你现在攻他就对了。是失控，夏河西就说，就是我，因为夏河西很失控。他这样故意在找时间，找他们失言。我看到谈话好不好？打得很紧。Yes。他刚讲的打得很紧。美丽，你心地很重。我当然。输赢很重要。对。因为我们在乎输赢。对。是你也是。因为国道已经让你立足。气死了！还主打歌也是。答案是。好。这太难了啦，情绪的错乱。也是。我刚刚有没有讲到？我们不知道，没听到，没清楚。刚讲到什么？还想套张文琪的话？还好没说出来。他已经要戴口罩了，对不对？张文琪，不要看他就。失控，情绪的错乱，情绪的错乱。那我相信陈哥好了，因为如果是大哭可能会猜崩溃，但是情绪的错乱，失控，对不对？错乱是失控哦，这样子，这么好。歇斯底里，失控。歇斯底里变失控。失控。哦，失控 ，pass。其实 LOB 是很雷同很多哎，
我想了一堆形容，我真的好担心。我真的应该讲我，哎，太可惜。我就说平常我在节目上表现干嘛？你就是很失控啊！哇，各位，你们还没有赢，好不好？好，换位置。快点！再猜吗？再猜吗？他可以去空奥他。你可以猜。我是米可白猜。我怎么那么厉害？这是中文，米可白还没玩到。要奶真呢？奶真进来。奶真，那我定。这两题都很难的啦，嗯，对不对？嗯，失控才是最简单的。嗯，只会答对。形容词来当题目的。刚刚那三题你们只会答对那一题啊。哇塞，这个不会的，随便选都不会。你就知道他都难，都难。因为这个真的很简单。惊悚片，惊悚片，对啊，惊悚片，对啊，惊悚片，恐怖是另外一种片哦，对啊，惊悚片，对啊，你应该，讲讲 ，Oh my god， 哇，难，准备啊，这不难啊，这个要收，哇，这个要有，猜的人要会跟的，来准备，猜的人要会，联想 table ready go， 请你听我这样说，三个字，这个 style， 吉普赛女郎的感觉。阿美穿衣服的感觉，波西米亚凉凉的，波西米亚，波西米亚，波西米亚，我知道，还不错，知道答案是，还不错，可是有两种说法哎，管你几种说法，你要试到就要告诉我就好，来，三个字，第一个，三个字，第二个，带哦，啊，用时代，太，哎，第二个讲什么？波西。什么波西？吉普赛女郎，吉普赛女郎的感觉。吉普赛女郎，吉普赛女郎的感觉。阿美穿衣服的感觉。阿美族，哇，吉普赛女郎，阿美族，哇塞，这边是波西米亚的。波西米亚凉凉的。波西米亚凉凉的，我知道。说。明天说。太厉害了，哎，怎么找这种来猜？你真的是刚刚故意给我难看嘛？可是也可以讲民族风。凉凉。你刚刚去讲民族风，什么叫？可是也是可以讲。哦，是啊，所以是民族风吗？怎么会这样子？哇，奶哥戴口罩，奶哥戴口罩。戴口罩了啊？答案是。奶哥在演吗？奶哥戴口罩了。八、七、六、五、有点沮丧。三、二、一。是族，不是俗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？是吗？没有自信啊！刚才你们那么多失控，你也弄到了，对不对？开玩笑，你哪有那么，对不对？那么差的。真的。答案是民族风。pass。好厉害哦！哇，厉害厉害！哇，现实现实。哦，所以就是。很难很难做哎，哪个是演员？那发音标准呢？哇！我的感觉真好。三比一，我不会输了。你们基本上，我们现在三比一，只赢不输，你们不能有一个漏掉。这一题，这两题如果我们都答对，我们没有瑕疵的话，算我们赢。因为我们刚才有讲一个什么 style， 对，谁讲的？其实 style 就是风格的意思，对不对？我第一次来嘛，不要这样子，不好意思。你第一次来，第一次来，哇！我第一次玩这个，真的吗？你说第一次玩这个差不多，你说第一次来玩，对不对？对。哎，看一下，都几岁了？没有，我第一次来这里玩。哦，第一次来这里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哎呦，不会吧？你不能输哎。怎样？对啊，对吧？所以猜出最强的，哇，好强！他比威武好很多。对啊，而且还是好，你会比他松好吗？对，现在有人拿，每队都有个 LB， 对不对？瑶瑶来，你们四个打个八，对的 LB，LB，LB， 加油瑶瑶！好，加油！对自己有，让我对你刮目相看。我们歌你还没有抽到，对，歌名你就 OK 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就可以。他不行的啦，不要太老就好。希望可以简单一点。我现在题目都好像偏抽到歌迷或讲歌手。对，要讲歌。哦，难的。讲到里面的事很麻烦哦。嗯。啊。讲到里面只有一顿打了。下次看你表情，就你猜的对。对。来。会觉得蛮。高铁挂 turbo 走。嗯。哎，假动作。哎呀。啊。赖伟如不要紧张啊，赖伟如。哎。可以用英文讲吗？对不起。啊，不能。行。联想 Temple Ready Go， 请你听我这样说。之前很流行的运动，它是舒筋软骨的，然后呢，对，很要一直拉筋三个字。
三个字，用一个垫子在那边凹来凹去。还好我有接上，后面很卡。时间超过吗？之前很流行的，但三个字哎。来，不急哈。第一个说的是之前很流行的运动，对。第二个说的是一个舒筋软骨。哎，文婷说什么？三个字，要一直拉筋，三个字是。对，要一直拉筋。要一直拉筋，三个字。第四个说要用一个垫子在上面凹来凹去。凹来凹去，那基本上就是瑜伽了吧？三十秒计时开始。但是三个字，热瑜伽不可能。凹来凹去，在垫子上面凹来凹去，好，没有，但是很流行嘛，很流行，应该是热瑜伽哦，热瑜伽凹来凹去，然后舒筋软骨，啊，我就知道他一定会有，所以不是热瑜伽，一定会的，这一定会的，对，要是要热瑜伽，他会讲说在室内很热，哎，不能讲，不能猜，舒筋软骨，对，舒筋软骨就热瑜伽。之前流行运动有多少？比拉提啊，会啊，对啊，像老背少啊，老背少也是一种舒筋软骨，太热啦，很流行的嘛。你要不要讲热身？七零六五四，凹来凹去运动，二一，舒筋软骨只有热瑜伽。OK， 时间到了。不一定哦，瑜伽条一拉筋呢，热瑜伽就是会流很多汗的一种，对，而且重点是它垫子，否则有可能是外单弓，但是那瑜伽，外单弓，钢管舞，钢管舞，凹来凹去，对啊，凹来凹去就是瑜伽吗？哦，那我怎样凹来凹去？蔡依林的方向是对的了吧？蔡依林的方向是对的，蔡依林方向，他弹的是热力的感觉，对不对？肉，不要被影响。没有啦，只有热瑜伽了，没别的，没别的。请说答案，答案是热瑜伽很流行，应该是没别的，你不要这样。我自己演那一段也太强了吧？来，恭喜。没别的嘛，没有吗？我没有讲温度的问题啊。没有，温度，温度。温度很高，我们讲这家还要想什么呢？三个字，凹来凹去的，那瑜伽还有什么东西呢？对啊，还要讲那么多，不错，你知道，讲这个瑜伽好了。软骨功有没有流行？你觉得软骨功有没有流行过？没有流行，答对还要被骂，瑶瑶也太可怜。软骨功就不要换个垫子了。我还讲什么？对对对，瑜伽。好，现在在搞乱我。三比二，只赢不输，请换换位置。No， 猜。哦，猜哦。哥哥很厉害。你要换位置吗？对啊。好，来呗。哇，压力好大！哥厉害，来摇第一个，好好好，来，请选择。阿松哥熟吗？还可以，还可以的，还可以。阿松哥可以的，有了。要不然就要张文琪下来哦。如果抽到哥的话，哥，哥，哦，真的，好，那一定不是了，真的不是哥。真的假的？我没抽到哥啊。哎，无所谓，他一抽到，我们一讲就他就知道是不是哥了。高铁挂车不？哦，对。还要 turbo， 不用 turbo 了吧？turbo， 好，太有味呀！联想 turbo， ready go， 请你听我这样说，三个字的动物，它是怎么样？这个以前的时代有一个运动，换你换你，长得非常的奇怪，过了，没了。他要接过了，不能讲。我没有提醒你们哦，我没有提醒你们。我想好嘞，而且完全没有重复。来，不给我讲一下好不好？不给他表现一下。现在讲话了，是不是？想表现一下。再有表情啊！对，哎呦呦！不要再补，不要再补。三个字。动物唯一的提示，长得很奇怪。来，第一个讲的是什么？三个字的动物。三个字的动物，就只有这个。啊，你刚才讲的是有点古时代的古时代的古时候的一种动物，还是什么？古时候的。它是以前以前的时代的动物。对对，就它是以前的时代的动物。啊，再来第三个说的是。它长得非常奇怪的动物。长得非常奇怪的动物。第四个，它没有什么都没选。真的很难，才是太空泛了。我不是动物。三十秒，好空灵哦。长得非常奇怪，长得奇怪动物身上有很多了。嗯，长得很奇怪。嗯，那而且很以前的时代的动物也很多了。
哦，南城这样多歌，史前动物那可以出一个百科哎，真的这么厚，很多三个字里面有想到什么？你印象中，你的脑子里面的搜索引擎有没有？它启动，打开关键字史前动物，奇怪，八以前时代，六以前的动物奇怪，四这个动物存在，三二对一，很奇怪。很奇怪，是四不像，对不对？哇，这个太怪了！哇，可是乃哥说很久以前的动物，以前的时代的动物，他们如果阿松会不会是要提示他还是有人在吃它，就应该会。你不是要好了，给阿松补充一下，是要让阿松补吗？围炉啦，围炉才会扭。阿松来一杯，去。嘴巴扁扁有蹼。哦。食以寿不扁。食以寿不扁，穿山甲。对，老哥的字典真的很广哎，大一本有没有？他现在一直在翻译，在翻译。他买电脑，哇塞，你是活字典哦。他是电脑，他在开始重，在重组那个。你是不是学昆虫的？他如果今天不当艺人，他就会在刑事局见识组里面，蛮适合的。比如查火场起火点啊，哎，蛮适合的。女生孕妇有关系吗？不能问。哎呦，他跟他讲那个，他就知道，好厉害哦！好厉害，答案是犯规，鸭嘴兽，聪不聪明？是不是有人没补到？如果他说孕妇，因为孕妇会用到检查，如果女生的话会用鸭嘴，鸭嘴钳呐，啊，对对对，鸭嘴钳，拿什么啦？你卖 gay， 我又没医生都没有，每次会诊都没跟你说我要用鸭嘴，我又没有当过孕妇，所以答案是，因为有扁扁有蹼啦，鸭嘴兽啦。扁扁有，因为不可能穿山甲有人在吃嘛，吃不下。鸭嘴兽好了，因为奶哥觉得有那个兽字是很久以前的东西，然后他说长得很奇怪，鸭嘴兽是长得很奇怪，就扁扁有蹼，然后脚有爪，可是它打开会，对，也会滑，然后浮在水里面。分析得好透彻、哦。如果是海獭，因为它是三个字，所以鸭嘴兽。啊！我失控了！竟然失控了！你要做摇摇的笑。恭喜了，两边啊，两边没了，算你们赢，算你们赢了。我们这个不能算了。你是刚刚讲到鸭而已了。对，他自己要嘴。嘴啦，嘴巴扁扁，讲到嘴啊，我们就两下了。冲！恭喜两边再次平手。